柴米油盐酱醋茶，带着秘书闯天涯。今天来给东家安装电箱，看完视频你也可以自己动手安装自己家的电箱。东家说电箱这个位置要装柜子，所以叫我提前来把电箱安装好。现在安装也做得漂亮一点。你们不知道今天的铜价，但我知道，所以在放线的时候我也是留得挺长，就这点线头就得2斤，今晚和秘书的宵夜都用不完。所以脑子这东西不是所有的人都有。首先把所有的线给理直，接着把地线用扎带捆绑在一起。你看又有那么长的线头，以前师傅叫我没事偷点懒，直到今天我才明白师傅说的含义。都说长江后浪推前浪，在这件事上还得佩服我师傅。这个主线得留长一点点，但是不能留太多，毕竟16平方的可比2.5的要贵重。请问兄弟们，我们今天装的是什么系列的空开？从这配置不难看出，东家也是不差钱的主。家里的配电箱就得用好东西。如果你最近装修预算有限，也想买这么好的东西，推荐你用抖音钱包里的放心剂。打开抖音，我的钱包放心剂，查看额度，最高可借30万。还有不定时的免息返现活动，等资金到位还上就行。先把空开的径线接好，径线用的是6平方独立进入每个空开。师傅说做3箱店要考虑3箱平衡，你们帮我看看，这样算平衡了吧？还有这配置还差点什么东西？暂时的失败，不免怨叹，路撇就爱较勇敢。有时天的光，有时天的暗，也袂永远这呢惨。地无开人怕人，发水会见冻。地路别人行人，世情才冷淡，想着予人心会寒。到这里，整个家庭版的配电箱就算完成了。大伙看看我这手艺，能不能吃个4菜1汤？